你知道吗？生活中常见的草本植物其实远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厉害。我是园艺系的怡珍，今天继续和大家聊聊保肺圣经。有时候容易咳嗽、喉咙干痒，晚上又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日常可以补充百合。百合味甘微寒，能养阴润肺，止咳，还能清心安神，帮助入睡。尤其是来自湖南龙山县的卷丹百合，又称药用百合。富含独特生物碱和硒元素，营养价值可是1等1。百合不仅能入菜，也能煮汤做甜品，美味又养生。下集我们来聊聊嗓子护理好帮手罗汉果。工作可以重来，但是健康不能重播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